哎呦，干嘛？干嘛搞得这么丧啊？只不过是暂别嘛，又不是永别，对吧？来，喝起来。行，当我说错话了，自罚。短时间内可能就不回来了。这次回来，离职手续也办好了。我答应了我妈，回家去管我们家的五金生意。我妈妈岁数也大了，身边离不开人。哎，好了。我觉得上海，我来的特别值。让我认识了你们这几个好朋友。平时我这个人口口嗖嗖的，有时候有点小心眼儿，但是这么多年了，你们也都不计较。上回本来说请你们吃饭，结果还被领导抓走了。首先声明啊，真没想逃单来着。今天正好补回来了，随便吃啊，别给我客气啊。好了好了，不醉不归。浩子，无论你去到哪里，永远是我们的好朋友。我们这么多年的交情了，这就能打败我们，还叫死党吗？是不是？今天就给浩子送行。不醉不归，不爬着不能出去。来，干了！来，干了。